咦呀，爸，你咋又拿手洗衣服？那不洗衣机用的吗？这2个衣服还拿洗衣机洗吗？行了，我拿手洗脚就行。你们2个人满过一天就两个的洗衣机，结婚就用不上了，2个衣服你真这样的。你这是拿啥？遛鸟去了，刚好看到给人家宰了个羊，我拿了个羊腿，给你做点新鲜的肉。要不然我一做，你孤苦伶仃的小老太太往那一坐，跟那孤单的小老太太一样，有点心疼。再的时候给你多做点好吃的。老了60岁了，你心疼一下自己啥？洗衣机用的不洗。你别给我们这么多的洗衣液，我这样子不洗哪能用吧？啊？那他也不是让你拿手洗用啊，他洗衣机也可以用的。我那个，你真这样2个衣服拿手洗的话，哟，行了吧？啊！我9月10号早上播呢，到时候你到直播间多买点，天天手洗。哎，就是多买点，给那个姨姑他们也送。你让他们进我直播间多买一点嘛。好，我跟他们说。支持一下我嘛，天天。好，哎呀，你真的，这会做生意啊，爸。我把鸟关上去。给范子买2个鹦鹉，结果我溜呢。我儿子看都不看这2个。说个话噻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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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爱情不是冰红茶，再来一瓶，买多，还点的烤肉做一个。今年这个赛季啊，新疆特别上分啊，但是今年抱着这个旅游特别旺盛啊，大家好多地方的人去了好多新疆地方，包括我自己也去了南北疆，但是唯独一个和田我没去过。都说和田的烤肉很好吃啊，但是没吃过。我知道和田有一个烤肉是那种把羊肉放到油里面了滚出来的，哇，巨香！今天试一下。二爸，好，你做啥好吃的？我做。妈妈不哭烤肉啊？妈妈不哭烤肉。我也不知道这个叫啥名字啊，和田的那种油里面然后泡出来，反正看起来巨有食欲，我想给你们做一下，软软的。你以后再别拿手洗了，把衣服。啊，好吧，我就那2个衣服。你再让我看到手洗衣服，把你洗衣机给你拿回家我扔掉去。不是，行了。买个洗衣机你天天拿手洗，60岁了你。你说我60岁了，我咋觉得我这还不到50岁？嘿嘿嘿。把我们的这个羊肉泡到我们的生姜皮芽水里面，哎，给它入个味儿，放点盐在。万能烤肉料，万能烤肉料，说的就是我们的烤鸭酱烧烤料啊。来上4勺子我们烤鸭酱调料，再来1勺姜黄，来上几勺玉米面粉，孜然粒。看一下我们的土鸡蛋有多小，打上几个土鸡蛋，土鸡蛋跟鸽子蛋一样大。刮胡料也搞定了，现在我们倒一点蘸的粉料啊，来半勺面粉。再来半碗玉米粉，给它混到一起。肉已经腌好了啊，现在我们开始包一下肉。再沾一层我们的面粉。也不知道做的怎么样啊，但是法特的一生就是折腾。嘿嘿。给它煎到2面金黄，开始倒水，盖上锅盖，焖上半个小时。哇！我看和田那边放的是包囊，我没有包囊，所以直接放妈妈的后囊。不去和田吃到和田美食，哇，这个馕已经软软的了。人家是小盘子啊，我们直接一个大盘子。完了，阿爸，尝一下我的和田烤肉。可以啊，比烤肉好吃的。就是比烤肉还好吃着。和田的美食多哎，有机会一定要去趟和田。我发现新疆哪都去过了，我们就是没去过和田。对，就是，是不是？是的。我们不在的时候，你带上阿婆们应该去广场跳广场舞。这次我们出去熬啥了吗？60岁了，你又不是50岁了。
那他们65了，再过5年70了。咋的？你都奔4了。我30岁，好不好？时间过得太快了，哎呀，就是太快了，后都65了。太快了。我才50多。马尔代你都2岁了。